不太好。咱有足少参与讲这个亲像这个班啦吼，多参加运动的这个班，听听的我哇，真正这刚是这个做东西，真正很厉害真正做这个内涵，做情绪，所以有咱同龄的运动在这刚是呢而且呢，我相信咱后面的收益会挺好，所以来拜后机会，后回的时间，后回有机会，希望每一个人都咱会在这个参加，虽然当初所办的时间不长，但是呢，我们有习惯，所以歌助准备。